古人没有那么多鼻炎，不过就是肺气不足罢了。农村抓一把不要钱的桑葚煮水喝，这个土方子刷到就要记下来。很多人认为鼻炎就是过敏，那可不是啊。过敏要一停，反反复复发作，打喷嚏、流鼻涕、鼻塞、皮肤瘙痒，折腾的晚上睡觉都睡不好。那么在中医看来都是肺气不顾引起的。肺主皮毛，司呼吸。如果肺气不足，胃外不顾，就容易出现呼吸不畅、皮肤瘙痒之类的症状。我们就可以取桑葚10克、陈皮5克、紫苏叶6克、蒲公英6克，一起煮水喝吧，具有宣肺益气的作用，都收藏起来吧。